派们，我们一直以来很多派友是真的不会去在乎项目方公布了什么，只在乎自己的 KYC 名额，为什么还没有来？殊不知老师团队已经很明确地告诉我们答案了。我们在6月的时候要关心这最新的16个大好消息，在这个6月一起来见证看看能实现几个。现在已经公布国内有实名认证系统已经完全更新，意味着大家会在6月很快的进行实名认证。口袋的第2个版本，也就是生态的口袋，已经开始使用。第2次生态大赛已经在6月1号开始进入常规化，为大家提供更便捷的开发支持，每月1次。这一点最有意义，是落地的最关键核心。现在全球1半的人都已经完成实名认证的资料提交，验证者超过5000万人了，意味着速度会更快。生态浏览器即将完成更新和版本的升级，搭载在派节点程序上，走向去中心化。新的功能会在本月出来，现在已经出来了，还看不懂的真的可以哪里凉快去哪里凉快了。我们应该要感到激动和幸福。还有6月8我是会上新的生态应用程序，大家期待吧。主饭规划时间6月28日出来，应该稳了。派友们，Web3底层技术做得非常稳定和安全，足够支撑未来数以万计的生态落地。全球大环境会在2023年完成，过渡到真正的 Web3 时代。聊天室已经成功分离，未来会独立出来，成为社交生态。明知错误的影响实名认证的，很快会被解决。老式的 Web3 活跃的已经超过了5000万。我们将成为全球第1个 Web3 底层技术，一派的价格突破10位数。派友们就在这个月一起见证，该是时候了，熬到头了，静候佳音吧，派友们加油！